怎么变有钱？孔子当然赚钱啊，难道孔子没有赚钱吗？孔子无道也见故多人鄙视，他会才能可多了，他做的事情可多了，所以富而可求，所以执鞭之事无以为之，如不可求，从无所好嘛。所以他会去做，会去赚钱，会去努力的工作。所以我们要学习孔子，第一个就是我们也要努力的去赚钱。富与贵，人之所欲，不以其道得之，不处也；贫与贱，人之所恶，不以其道得之，不去也。所以他强调的其实他不是反对金钱，他并不认为金钱是万恶的元首，他其实他认同的是我们用合法的方式去追求我们该得的财富。那这是孔子他的一个贫富观。那孔子他对于贫富观还有另外一个先后次序。为什么孔子他会说君子要喻于义，小人要喻于利，君子要怀德，可是小人是怀土的人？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跟别人讲了，那是因为孔子他就是认为财富它是次要的。孔子罕言对不起，孔子罕言利与命与人。孔子他不太谈利，那是因为利它会造成了一种利益的争夺。利益的争夺到最后，你损人利己，就会造成莫大的灾难。所以利是不应该去强调的。那什么可以去强调呢？孔子与命与人，他赞同命跟人。这里的命并不是一个宿命的一个命，他讲的是一种使命，一种天命。天命就是上天的意志，上天意志让他去行正道。那于是呢，他在这个时候当然就把这个行正道这个德的这一个字呢放在利的前头，他当然是把这个道的这个字呢放在利的前头。所以在这个时候，它只是一个先后顺序。是至于道，如果使恶意恶时，代表他把一跟十放在道的前头，那这是孔子他认为不应该的一个先后顺序。所以先后顺序，孔子追求合法的财富，但是他在这个时候并不认为财富是我们每一个人终身追求的终极目标。这就是孔子。那再来，财富为什么不能够当做终身追求的终极目标？很简单，因为财富它有它的局限性啊。死生有命，富贵在天，就是死生有命，富贵在天。他的这个命不是那种宿命的那种命，不是那种就是说啊，对我就是倒霉，所以我就赚不到钱。它不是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君子做该做的事情，但是他并不去就是求不该求的一个的富贵，而这些都只能够掌握在天的时候，你不能够去操控它、掌控它的时候，那我们就不要把它当作是我们人生的终极追求啦。然后另外，财富有它的终结性嘛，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就是钱啊。那所以就是，既然它有它的终结性，那我们这样子努力了一辈子，可是我们追求的不是永恒的东西，所以孔子不把它当作是首要的一个价值，不把它当作是首出的价值，原因在这里。好，那第二个就是这个小部分我就结束了。那这个时候又要再班门弄斧第二招，就是教学策略。刚刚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部落格，其实就是部落格上面当然是良莠不齐，现在有很多的网络资源。可是我觉得就是平常在休闲的时候，我们也不是都会去逛逛网络嘛。在网络上面绕的时候，我们有时候会发现很不错的一些网站的资源。那我有时候我会说，这有一些网友他有什么样的评论，作为一种带领学生进入圆梦，或者是进入一种主题的思考的一个开展，或者是有时候 Google 搜寻他会搜寻什么东西，或者是雅虎奇摩知识家他会跑出什么样子的东西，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跟学生分享的。好，那这样说，部落格它其实是一种网志，它其实是一种线上的一种日记，记录了部落客他自己的情感跟资讯。它的特色呢，就是以作者为中心，着重于内容，讲求与世界互动，它是一种生活态度。它是在网络书写的一种媒材，然后记录了部落客本人的一种内省，以及他想要跟人家分享什么。这是一个部落格它的一个就是存在的一个定义，或者是说部落格大概都是这样子的一个东西。那我想可能在座有很多的老师也都有自己的部落格或者分享教学的一个内容，或者分享生活当中的点滴。那这个都是大家相当熟悉的一个媒材。
那刚刚介绍的这个网站啊，这个部落格呢，它是MR，然后它这是报纸上面的记录，他把它形容成他是台湾呆伯特，就是一个很讽刺性的一个漫画家。他说：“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家在公司隔壁回不去。”然后他的那个内容，就是他都会用很简单的文字，可是你就会觉得他针砭了一些，就是然后讲出了一些我们心里面也在想的话。大家应该现在也很想回家吧？刚刚笑声好大。好，那我会加倍速的快点。好，那这个就是那个 Mark 那个样子，反正就是他是一个人气部落客啦。那大家，然后他也接受很多的那个演讲的邀约。那并不是在为他做广告。好，并不是在为他做广告，然后只是我要这样说，部落格的资讯在教学上的运用，我觉得可以达到以下的这几个效果。第一个就是与时代潮流和社会脉动可以结合，因为轮梦它其实就是文言文，学生其实是会觉得它有距离感的，所以我尽量用一些比较现代的东西穿插在这当中，让他们就是可以有一种或者是互相对话，然后或者是就是让他们去深思他现在的处境，这样子应用轮梦的一个原理原则在自己的处境当中，然后再来就是提供个生活实例，然后唤醒他们的内在省思。那所以就是花招2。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进入到第二个就是子题，第二个子题谈宽与窄不同的心胸气度。那文本是君子坦荡荡，小人长戚戚。坦荡荡是内心的一种平和宽阔，好，那长戚戚是一种忧戚的状态。名家精解，朱熹他这样说：因为君子循礼，所以他可以舒泰；小人易于物，所以多忧戚。荀子也说，君子有终身之乐，没有一日之忧；小人有终身之忧，但是有一日之乐。钱穆有比较白话的说法，他说：君子因为乐天之命，俯仰无愧，其心坦然，荡荡宽大。那戚戚呢是促缩的样子，忧惧的意思。小人心有私，而且又多欲，持尽于荣利之中，所以耿耿于德丧。那就有很多的压迫，就有很多的忧虑，所以君子有快乐的原因，小人有忧戚的一个原因。这时候就跟学生谈孔子的快乐在哪里？我们高子说食色性也嘛，一般人快乐是在于就是说食啊、色啊这种物质层面的。孔子的食跟色，我们看一下。孔子的饮食，孔子食不厌精，脍不厌细。食义而爱，鱼馁而肉败不食，色恶不食，臭恶不食。现在简单的说，食物不用就是不会讨厌它很精致，意思就是食物可以精致，肉块可以切得细细的，好，这样子的东西是好的。然后呢，但是如果食物开始腐败了，那就不吃。食物的颜色如果不够好看，不吃；食物的味道、嗅觉如果不够好，也不吃。湿韧不食，好，说烧焦没有煮熟不吃，不食不食，意思就是不是在该吃饭的时候，好，比如说12点还没到，他就不吃饭，我们刚刚11点多就吃，啊，不食不食，然后歌不正不食，不得其将不食，没有用正确的 source， 不吃。然后肉虽多，肉是好吃的东西嘛，三人不知肉味，可见得他也蛮喜欢吃肉的。好，那肉虽多，但是呢，不使胜食气，也不会过量，所以他一定不会去吃肉老的店。然后再来，酒可以无量，但是不可以到乱。好，酒可以随便乱喝，但是就是不要喝醉。如果沽酒市府不食，就是太平常的东西，市场买的东西，没有标注保存期限的东西，不吃。然后，但不撤姜食，他喜欢吃姜，可能对身体好。不多食，他不会吃很多。那如果祭于公的话，不素肉，好，就是如果有公祭有祭典的话，他不会吃隔夜的。祭肉他不会放3天，超过3天他就不吃了。然后再来，食不语，寝不言。吃饭的时候不可以讲话，睡觉的时候也不可以讲。睡觉本来就不会讲话，食不语，寝不言。然后再来，虽蔬食菜羹，也都会刮祭，必摘于眼，就是会把它罗列在上面，然后简单的祭祀一下，好，但
饭前打包之类的事情，然后之后就那个非常谨慎的去吃这样的食物。一个人吃饭吃成这个样子，一点乐趣都没有了。对，有时候会觉得，好多讲究啊。那这个是孔子的饮食，可见的孔子的饮食可能不是他快乐的来源。那我们来看女人呢？孔子如何看女人啊？这个更不用提了，在场有一半的女性同胞跟我一样义愤填膺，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不过他讲的还蛮对，近之则不逊，远之则怨。太过亲近了，我们就会没大没小；如果远离我们，我们就说你最近都不理我。怨之则怨。然后再来，君子有3戒，少之时血气方未定，戒之在色。然后子曰他就说无未见好德如好色者也，所以他不太喜欢女人。所以他跟当时有名的林志玲见面，不是林志玲，男子，他跟当时的男子见面的时候，我看到他发生什么事，还不是他主动去见男子的，是男子叫人来请孔子过去的。四方之君子，男子说了，如果有四方的有德者，如果不入欲与寡君为兄弟者，那一定会见寡小君。意思说，要见卫灵公之前，请先见我。就是想要跟我们卫灵公见面交游的人呢，你要先经过我的同意，所以你必须要来见我。孔子百般不愿意，然后但是还是见了。这个时候，夫人在赤围中，孔子入门，北面起手，完全是以礼相接待了。那这个时候，夫人也自围中再拜，环佩玉生求然。就是那种美女啊、鞠躬啊、打理那种锵锵锵锵那种很美妙的那种画面，这时候出来。